南墙的话，就像你降生。他是降生，那个你答应可以照应他一生的降生啊。一叔叔到底，二叔叔到白发齐眉。我瞎了，可能这辈子都不会好了。只要我好了，我不管他结婚还是生子，他只能是程太太。江生，那个男人呢？他用17年让你爱上，我就用70年陪你忘记。